大家好，我是阿金智老王。这一次带来的数据恢复案例是一块西数的 4TB 的叠瓦盘 WD40EZAZ。这个盘的问题呢比较明显，通电之后呢会有一些异常的噪音，然后这个噪音是非常有规律的，大概是在充电过了3-4秒钟之后呢会有一个滴滴的声音，然后再过3-4秒之后呢，这个声音会反复的循环。那一般的硬盘如果是出现了磁头问题呢，很有可能这个滴滴的声音出现个大概1-2次之后呢，可能就停转了，但这个盘它没有停转。然后像西数的这个硬盘，它出现磁头异响不一定是磁头坏了，也有可能是190的2级编译器出现了故障。在修复这种故障的时候呢，首先关闭硬盘的服务区，这个时候呢可以备份一下硬盘的固件，特别是它的2级编译器190，把这个模块备份下来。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关闭190，也就是2级编译器它的一个自动更新。西数这个硬盘的编译器呢，它是一个实时更新的模块。更新的频率非常的高，然后一旦出现更新有数据错乱的现象，就可能会导致硬盘全零，或者会出现一些机械性的噪音。这一块盘我们在关闭掉编译器的自更新之后呢，就可以来到一个正常的识别到硬盘的型号、序列号和容量的这个状态。这种情况下，一般硬盘的数据就可以直接访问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做数据的拷贝，首先是展开它的分区表。这边展开分区表没有任何的异常，然后我尝试点了一下这个硬盘的拷贝，扇区的拷贝速度呢比较慢，在80兆每秒以下，但是做数据恢复呢还是可以接受的。总的来讲，这个磁头可能还是受了一点影响啊，毕竟这个盘在到我手上之前呢，客户也试了很多次，这个敲盘滴滴响的声音反复出现了很多回，所以像这种故障它出现之后呢，尽量是少通电，还是需要用到一些比较专业的设备去进行恢复，自己倒腾可能会把这个硬盘的故障变得越来越严重。那本期视频我们就水到这儿我是二金智老王，您隔壁的数据恢复工程师，咱们下期见。